买的时候选的是最好的，卖的时候呢就是亏得最惨的。那这个房子呢是位于大亚湾黄金海岸的一个旅游区，房子是楼王位置，90平方米的一房一厅，业主买过来花了100多万，还买了一个车位，更夸张的是又花了10几20万来装修，还安装了中央空调，还是全自动的窗帘。那这里是位于黄金海岸的一个中心位置，它的交通非常便利，生活配套更加是应有尽有。楼下呢就是钓鱼佬的最爱了，再往前走一点就是我们的黄金海岸沙滩，带孩子玩耍那是非常的惬意。再往前走了就是黄金海岸的小镇中心了，吃的、玩的、用的、学校、医疗等等都有。出门呢就是高速路口。那业主选的这个房子是一个弧形的阳台，还做了封窗。房子现在业主呢是血亏出售，只要50多万，还送一个车位。有兴趣的朋友评论区聊一聊。